各位呢，我们简报再我广播一下哈，来，这里呢，如果你要插入 PDF，其实上也蛮好用的，哦，也蛮好用的一个方式。为什么呢？你看我这边先下载了一个学校的这个行事历，好，学校行事历。那么它这边刚好有两个页面，我们可以在 Focus 在里面插入 PDF。你看插入里面有没有一个 PDF？在这边，哎，我广播嘛哈，好，点一下。OK，那我就找到那一个 PDF，好，就是它，把它叫进来。那一般标准的，像一般各位的 Office 的格式，你如果，比如说你在简报里面你要放那个 Excel 的话，你可以放图表，可以放数字，对不对？可是我要看概观的时候，我会是不是缩得比较小，让它可以完整呈现出来。但是呢，当你要看细项的时候，你应该会用另外一个 PowerPoint 的页面吧，去把那个地方字放大，对不对？那在这边要不要？不用，真的。你看，我在这边即使我缩得很小也没关系哦。各位不要忘记一件事情，请问它是什么？是不是向量的？对不对？好，你看我就按一下加号，有没有增加一个页面进来了？好，那我们先来看一下，我先预览，预览，这是第一个，OK，第二个。是不是就进来了？好，那你现在呢？如果你要看第二页，有没有？这里就第二页，这样有没有直接就切换了？要看近一点，滚轮啊！为什么不能滚轮？这样不就看近了吗？干嘛那么麻烦，还要准备一个？万一那个你要看的那个比例没有，你要跟那个执行长讲，拍谁？等一下，我5秒钟就好了。不用那么麻烦，你就直接滚轮进去，要看哪里就看哪里，这样不是很快吗？所以这是它的优点。好，所以你像 PPT 啊，也可以放进来啦。只是通常我不太鼓励各位放 PPT 进来，因为我通常都会跟同学讲，啊，那你就用 PowerPoint 就好，干嘛拿来这里？你只是换个界面来播放 PowerPoint。好，那你如果真的就觉得有需要的，你就从这边插入。有没有发现你可以汇入，甚至 Photoshop 也可以叫进来哦。你往下走，有没有 Office 的文件，一样可以叫进来。哦，所以这个是它的几个比较重要的功能。当然，它也有荧幕录影的功能啊，甚至有影片剪接的功能。不过我觉得要看你的需求了，因为不见得一次会用到那么多。好，这个是跟大家稍微说明一下，这样各位对于基本的 Focus 可以接受了吗？可以了哦，好。